排后接球，哇，阿皮诺，哇，三十。又把球抄了回来，前场有一个四打一的机会。Michael Singletary 交给了曾祥军。哦，今天曾祥军。祥军交给 Michael Singletary， 在四十五度角拔一球。罚球呢，54%的命中率哦，也是六队里面最烂的。祥军看了一下篮筐，从三分线外出手命中了，周世杰下手很快，出现失误的情况下，周桂宇带球快攻，再交回给篮底下队友，曾祥军把握住，个人连得五。交给洪凯杰，曾祥军，辛特利拿到球。有一些时间差，高抛这两分。地板传球，这一次找了洪凯杰，但是曾祥军阴错阳差拿到球，在第二节个人。劈腿之后，第三节站到球场上来。受到干扰，今年球季勇士队有三次得分突破110，最高的一次是125分。曾祥军从弧顶砍进单场第二颗的三，桂宇来打一个 pick and roll， 这个自己抛下篮筐，最上补扣的是曾祥军。前场快攻机会，周桂宇背后带球，曾祥军再要到分数。